本期给大家整合最终版120家模组、联机模组、特效模组、特殊玩法、功能菜单等。本期整合的模组呢是非常的全面，非常的全面。我们这边简单看一下还有一些，比如说这个联机模组啊，菜单模组啊，还有一些特效模组，我这里没有全部都装啊，这个是我自己装的一些，自己喜欢的一些模组放在这里。之前呢有很多评论说这些模组啊、创意工坊啥的都有，为什么还要做这个整合呢？主要是呢为了大家更方便找到自己想要的模组吧。因为有一些玩家，不是所有玩家他都是用这个创意工坊，所以呢，我这边也是给大家做了懒人包和自选包啊。因为有很多人他就是觉得安装特别麻烦嘛，所以说我也是做了这个懒人包，也是我自己在用的一些模组啊。这里面也有很多，就是我自己标注了觉得还不错的模组放在里面。安装呢也是非常简单，之前呢我也给大家都讲过，直接把这个文件呢复制，直接放到这个游戏根目录就行了啊，只有这一个步骤。自选包呢也是一样啊，就自选包里面就是我分的比较多嘛啊，比如说这个联机啊，比如说这个特殊玩法呀，或者说一些菜单修改啊，还有音效啊，这个因为之前很多人说这个音效的可能更多的能让这个游戏更加好玩嘛。自选包的安装方法也是一样的啊，比如说安装这个快速传送，直接复制到这个游戏根目录就可以了啊，只有这一个步骤。这个也算是最终版了，后面基本上也不会更多的去更新了。但是呢，如果说有更好的 mod 出现呢，我也会给大家继续更新。有问题呢，也可以评论区给我留言。